Twice 在今年三月无预警宣布嫁给二十年旧爱具俊晔后，两人最浪漫的爱情故事就一直攻占大家视线。继小两口各自接下代言之后，终于也让我们等到他们的正式同框了。日前他们接受杂志访问，拍了超多甜死人的合照，有大 S 帮剧刮胡子，亲密勾脖咬手手，甚至还有一张大 S 甜咬姐夫脸颊的照片，那个笑容看起来真的无敌幸福。报道中也写到，在拍摄封面的那天，两人是牵手一起来的，大 S 还害羞跟摄影师介绍，这是我的新老公。而过程中 S 只是说了句裙子好重，姐夫二话不说就把老婆抱了起来，访问中他们还不停对看微笑，整个闪到爆炸。不过对于大家都觉得超浪漫的求婚过程，大 S 却说他第一时间是惊讶又有点小生气，表示怎么我们都这么老了你才问我，你二十年前就应该要问我这句话了，还说如果老了真的有人生跑马灯，我脑海中浮现的脸一定是欧巴。具俊晔也甜蜜回应，我们错过太久，现在对彼此的感情要毫无保留的呈现给对方，在他们身上闪光的强度真的没有极限啊。